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猛爸厨房。秋冬季节早晚温差大，多吃金桔，清热润肺，止咳又养颜。今天我们就用金桔分享一道美食。首先将金桔用水打湿，放点食盐抓洗1分钟。这样不仅可以去除农药残留，还能杀菌消毒。倒入清水冲洗一遍，把水倒掉。再次放点食盐，加入清水浸泡半小时。这样金桔就洗得干干净净了。准备一些防冰糖，做炖补食品的话用它比较好。半个小时后将金桔取出来。金桔的果蒂很苦涩，要把它去掉。全部做好后，在金桔的顶端打上十字花刀，这样更容易入味。平时可以多吃点金桔，美容养颜又助消化。全部做好后放一边待用。锅中放入500克清水，然后倒入冰糖，开小火将冰糖熬至融化。冰糖快融化的时候放入金桔，开中火炖煮，筷子不时地翻动一下。金桔富含丰富的维生素 C， 增强人体免疫力，可以预防感冒，并且它还含有维生素 A， 又可以缓解衰老。煮至这样半透明的状态，挤入柠檬汁。用铲子搅动一下，熬至汤汁浓稠。像这个状态就可以了。关火出锅，装入容器中。这个时候就可以直接吃了，甜甜蜜蜜的，非常好吃。也可以密封起来，早晚各拿出一个泡水喝。秋冬季节，早晚来上一杯，可以增强人体免疫力。本身金桔它又具有润肺止咳的功效，再结合老冰糖，就更具有食疗的效果。但是有一个要注意的是，脾弱、气虚、糖尿病患者，我们就要禁止食用。经常吃对身体非常的好，喜欢赶紧试试吧。